那据说有做骨髓穿刺是吧？在确诊的时候会做骨髓穿刺来检查，就是说，因为他们是要分期，然后要看说我的骨髓有没有受到癌细胞的侵犯，所以会做一个骨髓穿刺的检查。骨髓穿刺会痛吗？会很痛，那个针很粗，我是觉得很痛啊。等一下就是对，就是也可以请几位。这个跟做的医生有关。我常常做完骨髓穿刺，病人说做完了，我说做完了。哎呀，华佗在世啊，在世。那就是麻醉做的好不好了。所以你有做麻醉吗？有，还会有局部。有做麻醉还痛啊？因为你会感觉到医生在那个，因为他要穿到你的骨头里面去抽东西，抽你的骨髓出来做检查，所以会有那个动作。然后因为是在后面，你有感受到听到声音？没有声音啊，就是你会有感觉，然后你看不到，所以我觉得有一部分也是看不到的恐惧。对，然后如果遇到医生像张医师技术那么好的话，可能就是你会比较放心，恐惧就会小一点。那个有多痛？我是觉得很痛啊，那时候怎么躺都觉得不舒服。就是我觉得是因为还有一个是那个时候是在你确定复发，就是我们确诊，比如说确诊淋巴癌或是确定复发的时候，他在追加的一个检查。所以等于是我觉得是有一点是心情影响到你的生理，就是你获得了一个不好的消息，然后你现在再去做一个不是那么舒服的检查，所以会让那个检查的不舒服放大。所以我觉得忍耐度降低了。对我整个印象就是做这个检查，我觉得非常的痛。那时候一开始是有一些感冒的症状，对，然后会咳嗽、会流鼻水之类的。那个时候，因为一般人感冒都会去耳鼻喉科看嘛，对，那我那时候也去耳鼻喉科看完，然后吃完药也确实好了这样子，对。但是之后隔1个月，我开始在咳嗽、复咳，对，然后我爸爸就说要去大医院检查一下，所以我们就挂了台大癌医的胸腔科，我们去照一下 X 光，对，然后不照就还好啊，一照就是医生就说，你有异常，这 X 光有异常，哦哟，对 ，X 光显示有一颗大概8、9，然后可能快10公分的肿瘤，这么大？对，10公分哎，对，10公分，这样拳头那么大了，对啊，因为我会拿出来比啊，他的比给我看啊，10公分啊，是这个，对啊，来看一下，这边这一块啊，这一块都是肿瘤，这一块，这一块对不对？是这个吗？对啊，圈他的胸腔哦，好大颗啊，很大，超大，然后呢？他就跟我说要安排电脑断层 CT， 然后去看他在什么位置。对，然后再安排超音波穿刺去把那个样本取出来化验。是，对吧？穿刺会不会痛？穿刺蛮痛的，因为穿刺它都会有麻醉，但是麻醉它没有办法麻到很里面的地方，所以在表皮的时候是没有感觉，可是到最里面的时候是会有一个被针刺到的感觉。对，那个是刺到肺里面吗？刺到就是我也不知道到哪里，反正就是中隔腔，对，中隔腔里面的。中隔腔哦，中隔腔刺到肺就会气胸啊，那是中隔腔。对，其实我也懂，我故意问。OK， 好，所以刺到那里就还会痛啊。对，然后刺了7针啊，刺7次。